原车主他都不知道。把这里全部都撬变形了。这我倒不清楚啊，这我就没办法。你把我这里撬了，我这里变形了，影响我卖了，对不对？你得给个说法呀！真的是愁死了，这么精品的车啊，回来以后咱们检测说竟然过不了检测。这是我们收回来那台 Model X 的这个高性能，带免费超充，带 FSD 啊，这么好的车你过不了检测啊？是哪里有问题了？哎呀，看到了，整一个边，它把这个边起出来了。起来之后呢，它是这样的，它这上面是好合的，这个位置它是合不上的，看到吗？你看一个凸点，一个凸点，一个凸点，它拿东西凿开了。它是为了把这个胶注进去。对，它是为了把这个胶注进去。它为什么要注这个胶，你知道吗？我知道，解决异响嘛。它关键是它撬就撬吧，把这里全部都撬变形了。但是它不撬开来，这个胶注不进去啊。它门槛这个部件是焊在这个上面，包括这个上面。对，包括这个上面，然后这个里面算内封边。哎呀，我也是醉了。其他有问题吗？其他没有。其他没有问题是吧？你看左边，你看左右一对比，你觉得可能你右边感觉好像感觉有点像。这边拉开来看一下。这边没有注胶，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看了他的维修记录啊，这个车主呢就一直在反馈说车有异响，车有异响，所以就不停的去 4S 店去处理这个异响的问题。但这个 Model X 就不可能没有异响的。我去年收过一台红色的新款的换新的，新款的 Model X 也是那里有个胶，也是打胶，所以它过不了。打胶是可以过是吧？就是它不能变形是吧？哇，那怎么办呢？我来跟车主联系一下。喂，你好，哎，我就问你个事啊，因为现在你这个车回来呢，我们这个检测呢，它过不了检测啊，原因是这个右门槛这个里面注了胶，你知道吗？然后它注胶的时候呢变形了，这个是怎么弄的？这是不是4S店帮你弄的？这我倒不清楚啊，这我就没办法去确认是那个也是几年前的事情了吧？你有没有跟4S店问一下看什么情况？因为这个它也没有受伤，也没有外力，但就是唯独就里面这里撬过了，这里变形了，是这么情况。那我问 4S 店我问 4S 店他也不会承认啊。怎么不会承认呢？这他修的，他肯定会承认的呀，4S店肯定会承认的。不，那时间比较久啊，时间比较久，他肯定会拉出来，他当时为什么要这样修，对吧？那你修就算了，你又修了，你把人家撬变形了嘛，这个就影响车辆的这个检测了，对吧？你把这个情况你打4S店问一下，你说你这个是怎么修的？我也没到过别的地方修，我准备要出售了，但是现在发现你把我这里撬了，我这里变形了，那我影响我卖了，对不对？你得给个说法呀，对不对？那需要他们出具什么东西？要么出具个证明，或者什么，那至少我要有个说法。你先叫他出个证明嘛，好吧？对，好吧，拜拜。原车主他都不知道，你说咋整？你们的检测真的，我觉得有点，这个标准有点苛刻嘛，整个车都检测完了，我们也是很详细的检测啊，车子呢也是如出险报告，就是这个盖子呢补过漆，前面这里呢换了点小东西啊，理赔了1万块钱，这个我们收车的时候就知道了，但是唯一不知道的就是这个门这里，然后现在呢我们把它顶起来，来看一下底盘，因为咱们家的车呢很多在外面收的时候呢根本也看不到底盘呢我们只是趴下去看一下，所以顶起来可以看得更仔细啊，来咱们把它顶起来。OK， 我给它锁住了，来看一下啊，你看这轮胎啊都是崭崭新的，这个车主是非常的爱惜车，但是凡稍微他感觉有点不对，他就去4S店，你看啊，米其林的崭崭新的，4条胎都是新胎，这边也是啊，4条新胎。来咱们看一下底盘，电车最担心的就是底盘电池有没有磕伤，对不对？咱们看下这个电池啊，你看这是上海的车啊，就是这种干干净净的，一点黄泥巴都没有啊，这个车呢可能也就没有出过上海，你看啊，这个底盘这有多干净？你看特斯拉这个当年的设计，17、18年款的，19年款的啊，都是这个样子的。这个电池这么大一个电池，底盘你看一点小划痕都没有啊。车呢是真的是个好车，这台车现在是肯定过不了3方认证了啊。为什么呢？就是因为这个门槛下面有一点点这个注胶啊，打胶弄的。那现在咋整呢？
没法弄啊。但是我们要说个事实，就是这个车呢，它不是事故，就是第三方认证，就是保证它不是事故车，不是泡水车，不是火烧车。那么事故车的认定标准是什么呢？就是这个车它是发生过事故，它才叫事故车。但这台车呢，冤就冤在什么呢？门原版原漆，这个门呢也是原厂的门，它就没有发生过事故。但是仅仅是因为这里做了点胶，所以它过不了三方。所以这种车，兄弟们，你们觉得它对车价会有影响吗？当然过不了三方。很多人可能也不敢买，因为现在很多人买车的标准就是认定的三方标准。但是这个东西我觉得对我们车上来讲，确实是收到一台这种情况的车大不了呢就是说我们把车退给车主。但是如果对于车主来讲，这个第三方认证标准，我觉得有些东西它是不合理的。比如说又没发生事故，凭什么认定是事故车呢？仅仅就是因为那里做点胶，然后这个翘了一下，就是这么个情况所以最终损失的还是咱们车主兄弟们，对不对？就我们是反正什么样子的车回来就什么样子卖它是个车，它总有它的价格。但是对于车主来讲就是很冤的因为这个第三方认证的标准的问题，它就过不了三方。过不了三方，这个车呢你就不能当精品车，明明是个精品车现在就成了事故车标准了。你说可惜不可惜？你看车呢是一台好车，6座的座椅布局 ，Model X 的这个 P 版就这个车本来就少，但是又带免费超充，又带 FSD 的，市面上根本就找不到。我当时收回来之后，我还觉得哇，真幸运，收了台这么好的车，真的可以说是绝版车。那现在因为这一点点东西，但是我觉得这个不影响用解释得清楚，你们觉得是不是？